他喵的，电话都快打爆了，这娘们儿愣是不接电话。来了来了，你为什么不接我电话？我在冲凉啊，没听到。没听到？你知不知道我给你打了多少电话？你知道我在这里等了你多久吗？我不是跟你说了吗？女孩子冲澡哪有那么快啊？你要是不愿意下楼的话，你接电话直接跟我说，干嘛这样子电话都不接？你知道我在这等的有多着急吗？你可以不等啊，你可以直接走啊。我现在跟你说的是你接不接电话的问题，不是我等不等的问题。我刚不是说了吗？你不想等可以直接走啊，我又没要求你等我。你这人真的好奇怪耶！你现在觉得我奇怪了是吗？你爱怎么想怎么想好吧，随便你。我在这里足足等了你1个小时，1个小时的苦等换来的居然是这样的下场。行，那我走。走之前我就看你最后一眼，看完之后我就会一直往前走，也许以后就再也见不到了。等等，你谁呀？你是不是上门收快递的呀？嘿嘿，是我。你说你收快递就收快递，你跟我这演什么偶像剧呢？你信不信我投诉你？别，这不是等了你这么久，有点无聊吗？娱乐一下。下次不许这样啊，不然我投诉你。好嘞。走，跟我去拿快递。